那请我们来进行很惊喜也是很温馨的开球仪式。当然，在这母亲佳节，相信身边每一位各位，我们在你们生命当中一定都有非常重要的妈妈陪伴你们。也希望今天不管是在球赛前、球赛后，一定要回去记得大声跟你妈妈说声“我爱你”，说声母亲节快乐。当然，我们球员在场上很辛苦，也有背后他们的老婆以及在后他们家人支持他们，所以今天特别。我们邀请到我们分别是 P 宝的爸爸妈妈，还有哈哈的爸爸妈妈来到现场，邀请 P 宝跟哈哈的妈妈一起来担任我们的开球嘉宾。我们掌声欢迎郑宇舒、罗莉，也欢迎我们的陈品杰、陈彩伦。是的，我们品杰的老婆郑宇舒，以及我们凯伦老婆罗莉，我们一起到场中间，也请凯伦、品杰来到场中央吗？他们也要来担任我们排球上面也是首次哦。来，凯伦跟品杰，我们先简单请你们来先听请品杰好了。品杰，先请你跟现场的朋友打声招呼，然后也跟你的老婆送上祝福，好不好？各位观众，观众朋友大家好。然后今天也是母亲节，祝大家母亲节快乐。然后在这边也是要感谢我老婆，这样你辛苦了，母亲节快乐。哇，这么害羞，你好像不熟。来，我们学长凯伦也是刚上我们哈哈爸爸的，来也请凯伦代表空翻将全体跟所有母亲节还有跟你老婆罗琳来祝福送祝福吧。在这里先祝大家母亲节快乐，简单就好。然后祝我老婆就是这辈子有你真好。是啊，我相信有这么好的老婆陪伴他们在他们身边，对他们来讲就是他们这辈子最大的幸福。所以我们要请到我们的罗琳跟宇舒来担任我们的开球嘉宾，那也请你们将这颗爱的球送给凯伦跟品杰。好，来，我们请凯伦跟品杰来秀我们的鼓手位置，也请宇舒跟罗琳准备送出在母亲节的第一个好球。来，我们就同时一起开球。妈妈们应该不会紧张哦，这里是你们第一次担任我们的开球嘉宾，也希望你们将这好球准确送到老婆的怀中。我们全场帮我们老婆们，帮这两位老婆来倒数开球，三、二、一，请开球。来现场来合影，来请凯伦还有品杰将你们要送给老婆的花，是你他们，这次是你们的小宝贝都在现场哈，我们也请他们一起来合影。记得可以看到我们的品杰的品宝，还有凯伦的哈哈，我们一起来看前面的镜头，来看看前面的镜头。是的，这么温馨。相信我们将也全力来求胜，来看一下前面的镜头。我们再一次送给全场全世界的妈妈母亲节快乐，我们比赛准备上台了，谢谢。好的，谢谢我们的郑宇舒，也谢谢我们罗莉，恭喜我们场面，谢谢。知道很帅哦，很帅哦，谢谢你们。不管在赛前赛后，记得永远对你最重要的身边的朋友说出爱，以对全世界的母亲说声母亲节快乐。比赛准备展开喽！全世界快乐，全球。